都不用去看你家鸡，我就知道，就现在这个时间段，你家鸡肯定有这种或者这种的情况。鸡出现这些情况，你就算每天守着也没有一点用。刚开始一两只，到后面会越来越多，因为这些都是鸡传鸡，如果不及时控制，那会给咱们养殖户造成不小的损失。你只需喂水时加上这个瘟疫清，一瓶可以兑水300斤，上午用上，下午你再看看你的鸡状态怎么样。养鸡用上它全年都省心，从小鸡到出栏大肥鸡都健健康康的。需要瘟疫清的点击左下角小黄车下单吧。